这个你不怕疼吗？你手就在上面弄。每个工具值不值都要用手来摸一摸的，没事的，这个不疼。摸的是什么感觉？你摸一下，这个感觉很舒服。哎呦，好吧，我也摸了一下了。这个可以磨指甲吧？可以。这个修指甲还很舒服，很快的。嗯，现在这个貔貅到了哪个地步了？这个就好了，还有这些细节，然后这些边边的地方这个刀痕，然后再用这个用这个给它修饰一下，就是把这些细节全部修饰了，然后把刀痕磨平就可以了。别的地方基本上都好了。你看这里不是刀痕比较高一点吗？把这个刀痕最后磨下去就可以了。这最后一遍修修就好了。赵师傅，你看刚才我给你看的这个雕塑啊，像咱们这位粉丝他在评论区里面问，像他们这样做的这种雕塑，如果他们要改行做这个玉雕的话，你觉得怎么样？反正这个肯定行啊，首先他有这个眼力劲嘛，然后我们学的时候也是这个先做的这个雕塑。你也会做泥塑啊？我们就是画画和泥塑，这个玉雕做雕刻这个前期都要这样，相当于这个是打地基一样的啊。然后就是他这个用的和这个玉雕的工具不一样，就是比普通人肯定要快得多。然后比如说我们学的时候学了3年，他顶多半年估计就能做的差不多，做成和师傅一样的水平了。可以做师傅了啊，因为他本身他会嘛，本身他这个眼力已经达到了，用的工具不一样，他手稳不稳这个估计有一点区别。到最后的话，这个工具要是用顺了之后，基本上做的都差不多。这个雕刻就是靠的这个眼力。刚才我给你看图片中，人家做的这个泥塑怎么样？他做的可以，比我做那个时候做的好。如果说是他来了，他说让你带他，你愿不愿意带吗？行啊，就先说愿不愿意带，能愿意带的话，其实给这个粉丝说一下也行，因为他害怕这边不认识人嘛。然后这边咱们可以给他介绍。包括赵哥的师兄弟也比较多，不管是什么花鸟，什么这杂件，什么人物，各种各样的都可以给他介绍嘛。他有这个功底，现在基本上年轻人，就是比如说像现在20多岁的人，好多人都不愿意学这个玉雕了，这个手艺慢慢也丢掉了。像现在他学的话，我觉得也刚刚好。现在有些师傅找徒弟不好找，就比如说师傅找徒弟的话，人家是不是也要看这个？感觉就是说是这个人，他雕刻的这个感觉，就是你师傅的话，你看好一点的师傅，就是那种就是有名气一点的，然后的话你要是学个一段时间不上路，眼光不行，人家直接就不想要了。他这个泥塑雕的还可以，应该的话在师傅那里很快就上路。如果他来学的话，会不会有师傅抢着要？应该会，他这个东西我们做这个时候也是先从这个画泥塑做起来的。我那个时候的话，师傅就特别好找一点，好多就是直接不上学开始学的。这个的话，你看他没有一点基础，这个师傅肯定不想要。他这个，而且还会木雕和玉雕的话更接近，都是泥塑的话有区别。泥塑的话你做不好还可以再糊一点泥上去，这个木雕都是一个去料的过程。和玉雕已经差不多了。就是说刚才人家那个雕刻的那个样子，以你的感觉啊，咱们可以说一个大概。比如说你觉得如果人家做这个玉雕师傅的话，他入行半年以后或者一年以后，他基本上他的收入大概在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我感觉他跟着师傅的时候，应该刚开始肯定是没工资的。他这个雕的这个水平的话，感觉有个2个月到3个月以后的话，每个月至少4-5千，要是一年之后的话，看他的发挥的程度，然后就是18000块没问题。哎呀，可以。但是这个也要跟好多师傅学啊，就是这个师傅的手艺学完了，就是你之前给我讲辗转于多个师傅之间吗？不是，他要往好的方面发展嘛，往那个就像比如说评大师啊什么，他要多学，多跟几个师傅。如果只想养家糊口的话，只想养家糊口快速赚钱的话，他就是跟着一个师傅，然后学两样，然后这两样雕得好，他就也不少赚钱。
基本上像他学第一个如果能学成，他到第二个师傅那的时候基本上一进去就有工资了、啊、一进去的话直接就是看他发挥的好，刚开始的时候工资低嘛，然后一个月四五千这样，然后看要是做上手有两三个活已经做到师傅这种和师傅的这种路子相吻合的话，那七八千一万多也多得很，也正常。 嗯，然后我觉得这个粉丝可以来来学一下，不行那过来嘛，过来咱们给他介绍师傅嘛，师傅多，赵哥师兄弟同门师兄弟太多了，像他这个年龄的大部分他们基本上一个同村的呀，同学啊、嗯、大部分都在从事这个行业，赵哥的师傅还是比较有名气的啊。嗯，走。